大家好，我是大东北。今天来了这家小店啊，也有好多年了，味道啊我还没吃呢，不敢说。但是他家的价格啊，听说老便宜了。就是我身后这家啊，森林小吃，好吧。他家干多少年了？就我干他20多年了，我那时候才20多岁，现在都50了。您50了？啊，小孩那个时候才10多岁，也有开这个店。这家孩子啊，开个店，你想想。这也是挨着市医院是不是？主要是，不是啊，跟那没关系，都在搁家邻居啥的，这没办法，赶疫情了，一点办法都没有。对，不赶疫情了，还说啥呀？这一点已经都忙得飞了，这没办法。那个来一个就干豆腐了，是吧？我还吃个肥肠行，自己煮的，你尝尝就完事了。自己煮的糊的料是吗？他家这个菜单啊和这个菜儿，您老板娘说了是10年前的价格，确实便宜啊。家常凉菜10元，老虎菜10元，尖椒干豆腐8元。哎呦我的妈，真是确实便宜。咱来仨菜吧，今天这么便宜，是不是？菜上齐了，溜肥肠32，鱼香肉丝24，尖椒干豆腐8块。但是它这盘子底下是平盘啊，平盘，但是再平盘，这价格也非常便宜了。这里边全是肉啊，24。这个溜肥肠啊，闻着啊，下水味儿非常重啊，非常重，不知道吃着有没有那个臭味儿。不是钱，这红绳里边来，来尝尝。一般的啊，臭臭的，外国钱，说美元。不知道啥钱，挺香，吃着一点不臭，一点下水味没有。这溜肥肠不错啊，吃着非常下饭，就这玩意磕大米饭能磕3碗。完再搂口蒜，我咋一点都没有呢？是没炒呢？是洗菜的不是？尖椒干豆腐，这尖椒干豆腐跟清真店比不了，但是味道还可以。啊，肉呢？肉是一点找不到了，因为这价格在那，8块钱。昨天我还大碗吃铁板面，啥俩是一小碗，给他们来做米饭。这干豆腐口感也挺嫩的。那把瘾那种。谁吃爆肚、爆菜年的，今晚上好像哎，这个鱼香肉丝做的确实不错啊，做的不错。老板点菜。口感嫩滑，味道呢酸甜儿，酸甜儿。哪里到哈尔滨倒车呀？手艺啊，这还得硬吧？你要去那一个掉鞋子，然后上完你看再走。嗯。多少瓦到底？这个溜肥肠啊，泡汤拌上大米饭，看看。这碗这碗蒜，这家香，这下饭吧。但是大米啊，大米不好。我俩马上就看你。他家屋里啊就4张桌，刚才我跟老板唠嗑的时候屋里还没人呢，现在坐满了都。全人了。哎，这溜肥肠是真香，这玩意我一个人造半盘子。改完脱暖袖上面就黄了吗？晚上最难熬的，每一个都有。试水。吃完了，一共花了65，俩肉一素，不算两个的饮料啊。说实话，两个肉菜啊，味道确实不错。尖椒干豆腐呢，差一些，但是对小吃来说呀，已经够用了。但是他家的价格是真便宜呀、啊。他家就一个人，如果你饭口来呀、啊，肯定忙不过来。一个人切墩，一个人上灶。喜欢的朋友呢，可以过来品尝一下啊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吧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关注我，拜拜。